根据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办公室的消息，今天上午，神舟十七号载人飞船与长征二号 F-17 运载火箭组合体已经转运至发射区，计划近日择机实施发射。垂直转运约上午9点开始，在活动发射平台的托举下，火箭缓缓地向前移动，全程约1.5公里，整个过程平稳顺利。然后前期呢，我们对这个转运轨道的这个精确度进行了测量，我们是以20米为一个测量段，然后在20米的测量段内要保证正负5毫米的这个偏差的精确度，来保证这个转运轨道的精确性。同时呢，我们地面保障的这个牵引车的操作人员也是经过了多次的训练和练习。经过约2个小时的垂直转运之后，船舰组合体现在是已经安全抵达了发射塔架。大家可以看到，在我背后，回转平台呢正在缓缓的关闭，这也代表着火箭即将正式进入发射准备阶段。目前发射场设施设备状态良好，后续将计划开展发射前的各项功能检查、联合测试等工作，计划近日择机实施发射。然后目前呢，我们的转运工作已经全部完成，然后火箭的状态也非常良好，然后地面的发射系统的状态也是非常良好的。总台央视记者甘肃酒泉报道。